好，现在我们要介绍的是，转换就是旋转或平移时候这个坐标轴的一个转换。首先，我们在图上先随便画出一个图形，我先画出一个矩形好了。那接下来在旁边画一条线，对不起，画出另外一个矩形。好 ，OK， 这样子。那接下来呢，假设我要先做一个复制的动作，我要把这个图形做个复制。我在贴上的时候呢，它是要出现一个这个旋转的坐标轴，让我做移动啊。假设我现在向上移动一点点 ，OK， 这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那我先把 undo 复原一次，再重新来一次。我把它复制贴上的时候呢，实际上你看这边会出现一个坐标轴，我可以改变它坐标轴旋转的概念。我把它点一下之后呢，它出现，我就可以开始移动这个坐标轴，移动到一个新的位置上去。啊，假设我现在移动到这边 ，OK， 按选择。接下来呢，到这边你看它 stop reorient， 就停止坐标轴的选择，我把它结束掉。好了，这时候呢在旋转，我如果旋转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它是根据这个点新的坐标点啊，坐标原点来做旋转啊，就不是之前的中间的位置了啊。我现在先把这边好暂停。所以我们这次的动作简单来讲就是一个旋转改变坐标轴的一个概念，你可以点这个坐标轴原点位置去做调整。好，谢谢。